让我们从这段比赛录像开始今天的视频。奥林匹克举重是一项极其纯粹的爆发力运动，其中的暴力美学，光看这个比赛录像就不言而喻。同时，奥林匹克举重还是体育训练中应用非常广泛的辅助性运动。举重相关的辅助动作广泛的应用在篮球、橄榄球、投掷、短跑等与爆发力、力量相关的运动中。毫不夸张地说，奥林匹克举重是一个能提升所有运动表现的运动项目。那今天我们的主题就是举重中应用最广泛的辅助动作，没有之一，高翻。今天这期视频内容主要来自于力量训练基础的第6章，这个系列的视频已经出了10期，马上即将完结，开始力量训练计划的部分。那整个系列包含了蹲举拉推翻抓6个动作的详细讲解，带你从生物力学和解剖学构建这6个动作的理论基础模型，再提供一套适合健身初学者的动作学习建议。举重动作的讲解涉及的内容会很多也很细，这期视频会很长，建议你先点赞收藏起来。高翻是举重中翻举的部分动作，一般来说我们说的翻举也就是英文的 clean， 指的是把杠铃从地面拉起，然后迅速以全幅度下蹲接住杠铃的动作。那高翻顾名思义就是相对于下蹲翻把杠铃拉到一个更高的高度，然后用半蹲的幅度接住杠铃的这么一个动作。高翻对于训练者拉起杠铃的高度有着更高的要求，通常会要求训练者有着更大的力量，因此又被称为力量翻。那么高翻的内容我会分成3大部分看公屏，那视频我会分成上中下3期，这是第1期。我们先从高翻的生物力学入手，来拆解一下高翻这个动作。那高翻是一个极其快速的全身协调动作，想要通过动作拆解理解高翻的生物力学，我们就必须了解高翻的3大核心要素，分别是爆发力、加速度和速度。那接下来就会涉及到一些生物力学的背景，没办法，举重动作的原理部分就是比较复杂，我接下来说的内容已经是被我简化了的，而且是我认为必须要知道的。高翻和我们以往讲过的任何一个动作都有着本质的不同。深蹲、卧推、硬拉、推举这些传统的力量训练动作中，你都能看到一个速度很慢但是依然能够完成的动作，但是这个世界上没有速度很慢的高翻。力量是指对抗外界阻力做功的能力，这个能力与速度关联不大。爆发力是指快速展现力量的能力，这个能力以产生速度为目的。在生物力学的层面上，爆发力被定义为功率。物理学上计算功率的公式是 P 等于 F 乘以 V，F 代表的是力的大小， V 代表的是受力物体的移动速度。根据牛顿第一定律 F 等于 M 乘以 A，M 指的是物体的质量大小， A 指的是物体移动的加速度，所以这个公式又可以这样延展。那从这个公式上我们就可以理解高翻3要素之间的联系，主要有以下2点。第一，功率决定加速度，高翻功率越大加速度越大。换句话说，杠铃的加速度是训练者展示爆发力的结果，杠铃的加速度越大，训练者展示的爆发力就越强。而在高翻中，最大加速度就会出现在最大爆发力出现的时候。第二，高翻中的最大速度和最大加速度是不会同时出现的。其实这一点从逻辑上更好理解，如果速度已经最大，那么代表不能够被再加速，那如果还能够被再加速，那么显然速度没有达到最大。在高翻中，杠铃上升的最大速度将出现在最大加速度，也就是最大爆发力出现之后。杠铃的速度和加速度是我们去分解高翻动作的重要参考点。保持杠铃的走线尽可能的接近足底中心的一条垂线，是判断传统力量训练动作在生物力学上是否高效的重要参考标准。那这一点也适用于高翻。杠铃走线、加速度和速度这3个生物力学参考点贯穿于高翻整个动作中，共同构成了高翻各个阶段的生物力学要求。那我们以3关节伸展这个动作关键点为分界处，拆分一下高翻的各个阶段。当我们完成髋关节、膝关节的伸展，并带动踝关节伸展，也就是我们常说的3关节伸展的时候，杠铃的向上加速度趋近于0，而速度趋近于最大值。这意味着所有的发力在3倍伸展的时候就已经结束了。在完成3关节伸展之后，我们需要在重力加速度使杠铃向上的速度降为0，并开始向下加速之前下蹲接住杠铃。此时杠铃的速度、加速度都需要被制动而变为0。为了使杠铃在3关节伸展的时候速度达到最大，就要求在完成3关节伸展之前，我们必须使杠铃的向上加速度达到最大，也就意味着我们必须用出最大的爆发力。在爆发加速杠铃之前，生物力学的目的主要就是为了最大爆发力的生成而去创造一个最佳的力学环境。那匹配着这些生物力学的要求，我会把高翻分成以下3个部分。第一，拉
起部分对应的是离地到膝盖下方一点点的部分，目的是为了最大爆发力的生成而创造最佳的力学条件。第二部分加速部分对应的是膝关节到3倍伸展的这个位置，目的有2个 ：A 产生最大的向上加速度 ，B 使杠铃产生最大的上升速度。第三，接杠部分对应的是上关节伸展到下蹲接杠，目的是制动杠铃。那么接下来我们正式进入第一个部分，拉起部分的生物力学。我知道我很啰嗦，但是动作必须带着明确的目的，所以我必须要再强调一遍，拉起部分的生物力学目的是为了最大爆发力的生成而创造最佳的力学条件。高翻和硬拉一样，都是一个以髋关节为轴心的第一类杠杆。一个非常重要的基本前提是，杠铃的动能来自于下肢的力量，力量的传导需要经过腰背和手臂，因此腰背和手臂都必须处于绝对伸展的状态下，以完成最高效的力学传导。在这个前提下，拉起部分生物力学上需要达到3个最终极的目的：第一，重心的力学位置足够理想，以避免不良力矩的干扰；第二，上肢的力学角度足够高效，以稳定杠铃的走线；第三，下肢的力学配合足够协调，以为后续的爆发力产生创造最佳的力学条件。重心的力学位置上，想要避免不良力矩的干扰，必须维持拉起阶段的重心与脚中心相重合，并且从肩胛骨、杠铃杆以及脚中心在同一竖直平面内对齐的姿势开始高翻。上肢力学的协同角度上，肩关节需要稍稍位于杠铃的前端，手臂以与垂直平面呈7至10度的夹角靠近小腿悬垂，此时手臂与背阔肌发力的夹角将接近90度，上肢协调发力的效率最高，臀位也会接近理论上的最佳位置。重心力学和上肢力学角度的力学原理基本上和硬拉是相同的。如果你这边听的不是特别懂，我建议参考我硬拉的生物力学那期视频，会有更深入的讲解。高翻与硬拉不同的地方在于下肢的动态力学配合。高翻的下肢动态力学配合会有明显的先后次序。杠铃在离地阶段需要维持住背脚、髋脚的同时，先打开膝脚，维持杠铃走线与脚中心相重合。当杠铃向膝关节下端移动的时候，随着膝脚的进一步打开，尽可能的维持住背脚和髋脚，并且通过尽可能久的把肩膀保持在杠铃前方，来获得一个更长的背部力臂，保持住髋关节的力矩，为后续的爆发加速创造力学优势的条件。这点和硬拉有明显的不同。在硬拉当中，我们希望尽快的缩短髋关节和杠铃之间的距离，以完成锁定。这就要求在硬拉离地之后，背脚和髋脚的变化是比较积极的，因为硬拉的重量通常很大，并且硬拉的动作终止于锁定，锁定位置的髋膝力矩都需要为0。高翻不是硬拉，高翻的重量是一定比例的硬拉重量，这意味着高翻相对于硬拉而言是一次轻重量的运动。高翻在到达终点之前，因为重量足够轻，能够也必须经过加速，而一个更长的力臂相对于一个更短的力臂来说，能够产生更大的加速度。这就是翻举和抓举中非常重要的动作提示法，把肩膀保持在杠铃前方的由来。那具体的力学机制会在视频的下一个章节当中有详细的讲解。拉起部分需要注意2个力学极端的情况，一种极端情况是当膝盖过于前伸，背脚过于接近垂直的时候，肩膀会处于杠铃的后方，而且髋部的位置也会过低。在这个极端情况下，杠铃实际上位于脚中心的前方，而产生了一段偏移平衡位置的不良力矩。那为了克服这段不良力矩，训练者可能需要做出2种选择。第一种选择是杠铃需要绕过前伸的膝盖，第二种选择是伸膝的同时向后拉扯杠铃，使杠铃回到脚中心上。第一种选择会造成在后续爆发拉起阶段杠铃可能过于朝前，会需要训练者拉回杠铃或者是前跳接铃。第二种选择通常需要训练者十分有经验，对背脚的控制非常精准，进而纠正动作的失误。但是这种情况在正确的起始位置下是非常不必要的。另外一种极端情况是膝脚过于开放，而髋脚过于封闭，以至于背部几乎与地面平行，髋部过高。这样的姿势会使肩膀前伸越过杠铃太多。当杠铃被拉起的时候，它会向前摆动到肩胛骨的正下方，处于脚中心前面的位置。在这种极端情况下，会造成后续爆发拉起的过程当中，杠铃被向前甩离身体，进而造成前跳接杠。在这2种极端情况之间，是一个由不同身体结构、不同技术偏好、不同动作提示法的负面作用所组成的渐变区间。对比这2种情况，你会知道自己更偏向于哪一边，该用什么样的辅助动作来纠正力学的低效点。到这里你就已经获得了拉起部分的生物力学要点，总共有4点，我把它总结放在公屏上。接下来当杠铃来到膝关节的时候，我们就会进入加速部分。当我们完成了拉起部分的生物力学要点后，实际上就已经为了后续的爆发加速创造了力学的优势条件。这里的优势条件主要指2点：第一，杠铃的走线维持在脚中心上的一条直线；第二，维持一个相对于硬拉来说更长的背部力臂，为后续的爆发拉起维持更高的髋部力矩。带着这2个力学优势，我们就能够更加高效的完成加速部分的2个生物力学目的： A. 产生最大的向上加速度； 一
产生最大的杠铃上升速度。产生最大加速度需要产生最大功率，也就是最大的爆发力，而最大速度的生成会出现在最大加速度出现之后。高方中的爆发拉起实际上包含3段过程，第一段出现在杠铃从膝下到膝上的过程当中，在书中这一段被称为第一次上拉。第二段出现在杠铃从膝上继续向发力点移动的过程当中，这是杠铃的爆发转化过程。第三段出现在杠铃抵达发力点之后，这是杠铃的第2次加速，在书中被称为第2次上拉。虽然把它们分点阐述，实际上高方的动作速度是非常连贯且快速的。这3个过程的衔接并不是明显区分的，而更像是同时准备无缝衔接的这种感觉。那我们先来看看第一次上拉。从生物力学的角度上看，第一次上拉是一个第一类杠杆的加速过程，而且是一段力臂不相等的第一类杠杆。力举力臂的概念我就不再重复了，在以往各个动作的生物力学视频里都有详细的讲解，听不懂的可以到我的主页自行选择一期视频查看。力臂相等的杠杆是很好理解的，就是跷跷板。跷跷板两边的物体运动速度总是相等的，因为力臂相等，所以当轴心两端的物体扫过相同的角度的时候，扫过的时间和距离也总是相等的。而力臂不相等的第一类杠杆就特别有意思了。如果你在长力臂端向下发力，你就能用一个较慢的速度将一个物体在短力臂端移动一段较短的距离，就像生活中撬钉子那样。如果你在短力臂端向下发力，你就能以一个较快的速度将一个物体在长力臂端移动一段较长的距离，就像古代投石车的原理是一样的。高方的第一次上拉就是后面这种情况，髋关节是杠杆的轴心，坐骨与髋关节之间产生了一段较短的力臂，腿后侧链的肌肉收缩产生了将坐骨向下拉的拉力，髋关节与肩关节之间沿着背部产生了一段较长的力臂，而手中的杠铃提供了长力臂端向下的拉力。只要你在短力臂端，也就是坐骨后侧施加的力足够强大，就能够使长力臂端，也就是肩膀，在相同的时间里扫过相同的角度，但是却移动了更长的距离，也就是产生了更大的速度，并且长力臂端的长度越长，则速度倍增的效果就会越大，这就是所谓的杠杆效应。这也是将肩膀保持在杠铃前方这一动作提示法背后的力学原理。杠铃在高方中的第一次加速出现在杠铃接近膝盖，同时背角变得更加垂直，从而缩短了髋关节力臂的时候。杠铃的第一次加速非常依赖于髋关节的力矩，借助的是背部的力量，产生一种甩动的感觉。如果我们不考虑高方后续的生物力学，那么其实任凭杠铃向外飞出会获得更大的运动速度，但是高方不是把杠铃顶飞，我们既要利用背部的长力臂来放大髋部短力臂端的角速度，又要维持杠铃在后续动作中的垂直走线。所以在第一次加速的过程当中，手臂与身体的夹角必须同步改变，使杠铃贴紧大腿，沿着脚中心一条直线向上走。在杠铃随着背角的改变完成第一次加速之后，进入到爆发转化的阶段。随着髋角和背角的进一步打开，杠铃将来到膝关节的上方。随着第一次上拉加速的完成，以髋关节为支点的力臂已经明显的缩短了，背角变得更加垂直，无法像之前那样靠杠杆效应继续加速杠铃，所以杠杆需要被重新配置，而重新配置杠杆的方法被称为2次屈膝。爆发转化的过程是通过背角的持续变化以及2次屈膝，使得杠铃来到发力点，也就是股骨的中段与髋关节、膝关节之间各产生了一段力臂，这就使得后续的爆发发力能够同时用到伸髋和伸膝的力量。在爆发转化阶段也存在着2种极端情况，一种，如果背角过于垂直且2次屈膝的幅度过大，就会极大削弱2次上拉中利用伸髋力量为杠铃加速的能力。第二种情况是，如果2次屈膝的幅度不够，背角过于水平，又会导致杠铃无法到达正确的发力点，以及缺乏伸膝垂直向上的加速引导，而导致所谓的套杠。那这2种极端情况显然都是不高效的。在这2种极端情况中间，也是一个渐变的区间，有着不同发力点的技术偏好。通常背角更接近垂直的技术偏好会倾向于认为爆发上拉的力量主要来自于伸膝，以追求杠铃走线的尽可能垂直，而背角更接近于水平的偏好则会认为2次上拉的爆发力可以更多
多的借助后侧链，也就是伸髋的力量。这两种技术偏好没有对错，而是跟训练者本身的前后侧力量强弱、训练历史、训练偏好、个人习惯有关。当杠铃通过二次屈膝来到大腿中段的时候，就已经抵达了爆发转化的终点，二次上拉的起点，也就是我们常常说的发力点。二次上拉是杠铃在高方中的第二次加速。那对于发力点的技术偏好产生了两种上拉的流派，一种偏向于强调伸膝力量，另一种强调伸髋的协助。那我更偏向于认为最大爆发力的生成很有可能需要借助后侧链的力量，这也是《力量训练基础》这本书当中的观点。但是在本书当中并没有过多阐释这样认为的具体原因。那我这么认为的理由来源于生物力学上非常著名的伦巴德悖论。这个悖论就是我们经常挂在嘴边的髋膝联动。伦巴德悖论有着非常多的学术讨论，其中一个讨论的方向是股直肌和腘绳肌这种双关节肌群能够在下肢运动中起到力量传输的作用，让单关节的髋伸肌肉具有协助伸膝的功能，同时让单关节的伸膝肌肉具有协助伸髋的能力。这个研究方向的细节我在这期视频当中不会展开，值得再出一期视频详细说。那这个结论暗示的是，为了产生最大的爆发力或者是力量，很有可能一定需要髋膝联动。这就是为什么一个人在测试垂直纵跳的时候，你大概率看不到他竖直下蹲然后起跳，通常都会伴随着下蹲的同时前倾躯干，也就是屈膝的时候同时屈髋，然后在爆发的同时伸膝伸髋。不论是为了生成最大爆发力，或者是生成最大力量，最佳的姿势一定是髋膝同屈而后协同伸展。通过保持肩膀在杠铃前方，而后髋膝协同爆发伸展，就是高翻中的第二次上拉。保持肩膀在杠铃前方是为了像第一次上拉那样，尽可能多的保持住髋部的力矩，以加速杠铃。杠铃在手臂的作用下，始终与大腿保持轻微的接触，以确保始终处于脚中心的一条直线上。随着髋膝同步爆发式的伸展，最终杠铃会以接近直线的路径向上被加速。但是髋膝的爆发伸展的力量传导还需要手臂、背部和脚的协助。背部保持伸展锁定，肘关节无松动，以确保力学传导的高效性；而足底则需要尽可能久的与地面保持接触，以确保在爆发发力结束之前不提前离开地面。背部和肘关节的部分很好理解，如果在爆发发力的过程当中弯曲，则下肢的爆发力势必被形变的背部和肘部所吸收。足底要与地面接触的原因在于，你没法踩着空气高翻。髋膝联动爆发的前提是地面能够还给足底一个相同大小的反作用力。这就是为什么举重鞋是硬底而不是软底，举重台中间的部分是木质的而不是海绵。第二次上拉的过程当中，脚是不会完全脱离地面的。你可以这么理解，全脚掌着地的时间越久，那么伸髋伸膝的力量传导就会越完整。而在髋膝爆发伸展并达到全幅度的时候，会自然的抬起脚跟，产生一种训练者垫起脚尖的视觉效果。这个二次上拉的结束位置就是我们常说的三关节伸展。那么到这里通常就是高翻加速部分的结束。这部分的生物力学要点我们一起来复习一下。我再重复一遍加速部分的生物力学逻辑。我们在高翻加速部分的目的是产生最大的加速度，进而产生最大的杠铃上升速度。为了达到这个目的，我们需要在杠铃从膝下到膝上的过程当中，利用髋部力矩为杠铃进行一次加速，并且利用二次屈膝重置杠杆系统，在二次上拉的时候，同时利用髋膝力矩为杠铃进行第二次加速。在这个过程中，最大加速度也就是最大爆发力的产生来源于第一次上拉和第二次上拉，只不过在爆发转化阶段，加速度通常变小，但是其实爆发转化的过程会随着动作的娴熟而越来越流畅，影响也会越来越小。而杠铃的最大上升速度出现在爆发上拉结束，也就是三关节伸展这个位置。那这也预示着高翻将进入最后一个阶段，接杠部分。接杠部分的生物力学目的有且仅有一条，杠铃制动。制动部分实际上在《力量训练基础》这本书当中的力学描述并不会特别多，这里分享的纯属个人理解。杠铃制动需要从两个方面上来分析：水平制动和垂直制动。水平方向上，首先要考虑接杠瞬间举重者杠铃系统的前后位移。原地接杠是最理想的，也是生物力学上最高效的。如果你能原地接杠，那么代表着杠铃上升速度的方向始终是沿着脚中心的一条直线向上走的，那么技术上通常不会有太大的疏漏。我们可能会在一些比赛的视频上看到国际水准的运动健将都是原地接杠的，会觉得要达成这个要点稀松平常，但实际上并不是这样的。就算是一些国际水平的运动员，也难免向前或者向后跳，因为接杠的时候肘部的解锁翻转，加上下蹲接杠必须分腿，双脚势必会与地面脱离接触。那在这个瞬间，无论有多短，实际上杠铃都是处于一种失控的状态下的。这个时候我们不再对杠铃施力，也不再与地面接触，杠铃的路径大概率会产生某种程度的偏差，那这种偏差只要不大就不是问题。补充一下，我的意思不是说前跳或后跳是对的，从理论层面上，当然原地接杠是最高效
效的，杠铃走线完全是一条直线，也是最高效的。但是只要你认真看杠铃走线的视频，是不可能在实际的抓挺当中出现一条完全笔直的杠铃走线的，原地接杠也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稀松平常。如果前后跳只有一点点，我认为其实并不太需要苛责自己。但是如果前后跳的幅度很大，那么你应该知道，你的动作技术上很可能出现了比较明显的低效力学。后跳的问题可能是比较好定位的，通常在新手阶段，后跳的出现往往是因为训练者在发力点过快的让肩膀处于杠铃的后方，也可能是在第二次屈膝的阶段，屈膝的幅度过了头，或者是在发力点背脚过于垂直，或者三关节伸展的时候过于后仰，或者是以上几点同时出现。但不论是哪种情况，通常只要关注将肩膀尽可能久的保持在杠铃前方，就可以有所改善向后跳的这么一个点。但是向前跳的问题可能就比较复杂了，可能是在拉起的部分杠铃的走线出现了偏差，也可能是在二次屈膝的时候幅度太小了，还有可能是对整个发力的过程理解错误，觉得应该是用髋去顶，还有可能是没有到发力点就发力，又或者是因为发力之后杠铃没有贴身，甚至有时候还会因为肘部的解锁不及时等等等等。在新手阶段前跳的问题可能是一个或者是多个技术缺陷造成的，解决前跳展开说也比较复杂，需要具体问题具体分析，之后会安排其他的视频做讲解。那水平方向上，其次要考虑的是杠铃走线的贴身，当关节伸展之后，对杠铃的向上加速就会结束，那杠铃会在重力加速度的作用下开始向上减速，那这意味着杠铃依然会向上走一段时间，但通常很快就会结束了。那为了使杠铃贴身，肘部必须解锁，随着杠铃向上移动一小段距离，并在向上速度降为0的同时，迅速进入到向前旋转的接杠姿势中去。贴近身体是为了后续在接杠的部分，杠铃就不会前后移动太多的距离。一方面是防止杠铃在接杠的上半部分形成画圈砸锁骨的现象，另外一方面是尽可能的让杠铃沿着脚中心的一条直线向上走，更贴近最高效的力学路径。垂直方向上要尽可能的去保持接杠位置杠铃的向下动量最小。单从垂直方向上简单理解，高方是一个将杠铃从地面拉起，并持续用高功率使杠铃加速度不断上升，在达到最大上升速度之后，进而用前蹲的半蹲姿势接住杠铃，然后恢复到直立状态的一个过程。这个简单的过程实际上包含了2个动作成功的必要条件。 A， 在你下蹲接杠之前，杠铃必须达到上升的最大速度。B， 杠铃在上升速度降为0时，所处的最大高度必须至少是和你半蹲的高度相同。A 确保的是你能够有足够的时间下蹲，因为当上升加速度，也就是上拉的爆发力停止之后，重力就会开始对杠铃向下施力，使杠铃以重力加速度 9.8 米每平方秒开始向上减速，直至上升的速度变为0。在此之前，速度越大，则上升速度减为0的时间就会越长，那你就有更多的时间下蹲接杠。那 B 确保的是你有足够的空间来接杠，当杠铃上升速度降为0的时候，杠铃也将达到最大的高度。那如果这个最大高度小于你前蹲蹲到底的高度，那么无论如何你都接不住杠铃，更别提高翻。这意味着最佳的接杠位置就是你高翻半蹲高度刚好等于杠铃上升的最大高度的时候，这个时候杠铃的速度刚好为0，接杠的时候就完全不会有向下砸的感觉。其实是比较好理解的，就好像汽车中的碰撞实验，汽车在行驶当中速度越慢，则被撞物体受到的伤害越小。同理，杠铃的向下速度越慢，则杠铃对人体撞击的动量就会越小。如果你向下蹲的太多了，那么杠铃就会被重力加速度加速更多的时间，获得更大的向下速度。那么在接杠的时候，你就要承受的更多。如果你的下蹲不够，那就接不到。不得不说，举重中的接杠确实都是技术活，多练可能是唯一的出路。到这里，高方的生物力学部分就已经全部结束。生物力学部分的总结，我把它们放在公屏上。虽然我把高方的生物力学拆成了3大点，并且用了这么长的视频和大家讲解，但在实际的过程当中，完成整个高方的动作过程，很可能只在2秒上下。视频中区分的要点，如果不在慢动作中观察，基本上是感觉不到先后次序的。从第一次上拉到爆发转化到第2次上拉，也没有明显的停顿，更像是无缝衔接。OK， 这就是有关高方生物力学的所有内容，希望能对你有所帮助。下期内容将带着这些要点和你一起讨论高方中的解剖学部分。如果你希望看到更多的相关干货，请记得给我个一键3连，支持我一下。那如果你觉得内容还不错，记得分享给你身边在学举重的老铁。有任何问题，记得在评论区给我留言。记得关注，不要错过我的更新。我们下期再见，拜拜。